欢迎月姐儿哥，欢迎神战哥，欢迎大哥。10、9、到点儿了。 8，有没有再给最近按了3000票，兄弟们？7、 6、5，欢迎寂寞哥。4、3、2。欢迎不要马甲大小哥。我愿意再投资一手，怎么说，张总？怎么说？你说一下。张总别这样。出700，出多少票？张总有700。出1000吗？还是出多少？怎么说？700。出700。还差2300。还差2300，球球哥还按吗？差2300，哥。你这个就是要看你说了，大哥。你要说按的话，估计就有人了；你说不按的话，估计按不到他了。这会儿，今天他有点行色，今天真的。欢迎恭喜发财。不按了，最近就吃了。欢迎恭喜发财，欢迎大哥。唉。还有没有大哥大姐按勾大嘴一手的？大哥没说话，大哥是不按的嘛？不按的。不按呢。那不按，大哥们我就要读0了哟。还差2300票，那大嘴就要吃上了，兄弟们。还差2300票，哥哥姐姐们。大嘴又要吃上了。那喝起来干了。喝啤酒吗？不能直播喝啤酒，不能直播喝啤酒。那就赌0嘛。大哥，我炫几瓶，能不能给小老弟儿给点票啊？那我吃了哟。不按赌哎。我说了，今天晚上我都肯定是。大哥，但是大哥没有说不按啊。对，不能直播喝酒啊。对，不能。我说了，今天晚上我也这个封印起来了，这个是我的，定吃上。那没人按，大哥们，我小老弟儿就读0了，连。吃上了。那没办法。不能直播喝，就是不能直播喝。花姐说可以。谢谢花姐，感谢花姐，吃小龙虾了。花姐对嘴姐真好，哎。花姐不是给你还贷款，对你好不好？对我也好啊。对。哎呀。吃上了，也欠了5000贷款啊！哎。小龙虾巴适得很，巴适得很，这是我们自己抓的，肯定巴适。欢迎秋季。欢迎大哥。对。哎呀，我感觉今天还怎么有点冷呢？这整个桌子。你想加入吗，哥哥？多少票？血猫想加入吗？你要说多少票加入？只要1000票。那我加入嘛，多秒给我。只能1个人加入。他加入我就不加入吗？优先显眼包加入，显眼包不加入一再加入。他加入我不加入。我就会轻松。幺妹吃不胖。好啊，他们2个都吃不胖，因为他们很胖了，都不用吃胖。9、8，胖点儿有肉感一点儿，7、6，欢迎我33姐。欢迎33姐。那猪黄也要啊？那肯定有个回应的噻。花儿姐，按完狗子一手。哎，显眼包那个憨憨，老子是想一加入的。他不敢加入啊。1000票，老子6000票还在垫起的。等下有没得按月？我当时我就6、
欢迎大叔。因为竹竿头跟这个1000票有什么关系呢？是我的皇帝套餐了。他说他又要做准题材的还贷款。3、2、1，有没有大哥大姐给狗子安神了？就废了，真的是好哈！啊？真400个吞起就把你赶回了，你好哈哟，谢元宝。真的。是的，是的。真的，我一年做2000个，我第2个店还是活蹦乱跳的嘛。那你牛批了！我昨天你之前不是说我来的活，你都来的活吗？我感觉我昨儿前天住到那就不行头，3天天住在，好久没运动过了。没有，他没找不到方法，你知道吗？他蹲得很快，我让他蹲慢点儿，他还是他是苦蹲得好快，使劲蹲。我他妈我睡瞌睡都不能卷他都软呐，那就他妈莽的。今儿早上起来我毛起，真的是惨。我跟你说，今天早上你再蹲100个，就好一些。哪个蹲得起来嘛？天嘞！我蹲得起来，我的家子嘎。所以说这个东西是要有个恒心，你就才行，就要解决。要连续做几天手是啥种？连续做几天好一些。是的。多少秒开始读啊？哎。还有1分钟。这2天其实还可以。54。就是欠了贷款。要不欠贷款就贷款。欢迎我少年哥。大哥给狗。欢迎少年哥。狗哥贷1000，大哥给他按了不？给狗老板按了不，哥？有没有大哥大姐给狗子按了的？10。好安逸。9、8、7，有没有大哥大姐把狗老板按一手的？大哥大姐们。6、5。好像少年给他出去了嘛。狗老板贷款了呀？对他只贷了1000。少年哥，能不能把狗子给按了？少年哥。欢迎否极泰来哥，欢迎大哥。大哥，能不能按狗哥一手？狗哥也贷款了，贷了1000加入了。大哥说10几号要出去嘛。他们2个都贷款了。分包啊，分包哥。今晚都没吃上，今天有这个。3。都没吃上，今天有皇帝套餐哥。2、1，有没有大哥大姐按狗哥一手的？我是总包。他是总包。我花了好多票哦，大哥。那是相当的多了。贷款的花了6000。应该没有。那少年哥按不按狗哥一手？少年哥，否极泰来哥按不按狗哥一手？给我贷了6大6000哥，能不能还点儿啊？好难。他被按了一手。赵丽，我被按了一手，然后又贷了。没有大哥，那我就要读零了，狗哥就要吃了哟，大哥们。给他减费嘛，大哥们。看这儿啊，开玩笑啊，少年哥。哦，好的，少年哥。钱多。哪个的钱都有用，我们的钱。少年哥，可以帮我把这1000票贷款还了吗，哥？狗哥加入嘛。连。那我开始吃了嘛。欢迎福人生哥。欢迎福人生哥。福人生哥，我欠贷款呐，哥。哥，你给我开个头呗，少年哥。先把这个他1000票贷款，再由我张总把他7元我来给我还贷款算上，张总。你家里面没有。欢迎福人生哥。
恼火得很呐、